不论是你曾经说过的话，还是在心里想过的，只要是你想对我说的话，我都会记得一清二楚，包括现在。嘎嘎拉样，可不可以让我见你一面？你让欧拉恢复了能力，再次成为你的代行者，一定有你的目的吧？总不可能像现在这样，让他什么都不敢做吧？嘎嘎拉样，让我找到你。等一下，你是？我是你一直寻找的那一切的开始与结束，也就是你之前所说的那一位，明明就是这个世界上最了不起，但却完全没有肩膀，比谁都还不负责任的嘎嘎拉央。你怎么会知道？我有说过那些话。不论是你曾经说过的话，还是在心里想过的，只要是你想对我说的话，我都会记得一清二楚，包括现在。